讲的是目前这个月最新的一个活动，就是2018年的7月1日到9月1日，我们的中国蓝宝晋升计划啊，我是今天的讲述人荣。然后呢，这是我们官网上截到的一个图，就是说现在只是针对于大中华地区释放您的潜能，无限潜能。然后呢，从时间上面也有，然后呢，晋升的级别是从我们的翡翠一直到绿宝，都是有额外的奖金的。然后呢，今天我就给大家具体的来讲一下这个活动的一些细节的部分。然后呢，这个活动其实最为什么要出现大中华区之前有 GPS 嘛？其实 GPS 呢，它是一个一整年的滚动。但是由于我还是说，为什么大中华区要单独现在成立一个活动的原因，是因为真的。大中华现在分享的力度太大了，而且这个业绩太多太多了，所以导致现在很多就是外国人都觉得推荐一个中国人好像就推荐了一个钻石一样。所以呢，现在由于大中华的这个热烈的需求啊，把那个蓝宝石啊，之前的是3500美金，现在提高到了6000美元啊。原来红宝和绿宝 GPS 没有，现在又竟然又出现了红宝跟绿宝。那到底我们的这个？中国蓝宝晋升计划的这个活动是什么，以及它的对团队的一个意义是什么呢？首先，它这个活动呢，其实是在你额外晋级的时候呢，还可以领取这个美金的奖励，以及这一次还有年会以及巴厘岛，因为我们7月1日到8月1日其实还有去累积这个旅游积分嘛。但是这个活动对团队的意义是什么呢？其实就是达到一个滚动蓝宝的目的，加上完成蓝宝线啊。这个为什么很重要呢？其实是对我们很多经营者啊。因为大家知道，我们上红宝、上绿宝、上钻石，其实都是需要蓝宝线的。那什么时间最有利的，可以让，而且公司帮助你去完成这些蓝宝线呢？其实就是在这种滚动的蓝宝计划当中。所以，这是为了红宝、绿宝、钻石打下基础，而且是同一条线上一起带动的力量非常大。也就是说，你把你这一条线上的，或者说两条线上左右两区的，啊。排兵布阵啊，全部都滚动起来的话，其实大家整个团队一起上一个拼接，一起拿到奖金，啊，而且这才是团队做大、做深、做强的一个根本。而且最重要的是，团队要借力使力，不费力。嗯，好，这是这个活动的一个意义啊。因为这个活动是在去年就以前就是有的啊，但是后来进入 GPS 之后呢，就没有了。但是中国现在确实真的是。啊，有太多的这样的订，就是之前 GPS 的时候完成太多的订单。今年我也是听我们的钻石威廉老师说啊，就是啊，很多都是供不应求。现在中国的分享力度真的很大。好，那我们来看一看这次一个冲刺奖励的级别是怎么样的？是从合格的网店开始到翡翠，从合格晋升到翡翠啊，奖励500；然后做到珍珠呢，奖励1000；蓝宝石啊，我们奖励的是6000；星光蓝宝8000；红宝石10000，以及绿宝的12000。这是我们所有的，就是一级级的一个奖励。好，那我们先来说翡翠吧。首先呢，翡翠大家应该都知道，翡翠的话，如果是单推网店的话呢，是要8家。然后呢，任意一边就是一般是3+5，就是一定公司的标准，就是左右任意一边至少要有3家。好，那如果从合格来说呢，就是左右两边各要一个合格的网店。合格网店其实就是我们一般会说的利益最大化的金三角、黄金三角。啊，就是左右各推荐一家网店，叫做合格的网店。那这样呢，达到翡翠级别呢，只需要4家。好，那珍珠呢，就是我们说的啊，就是直推12家单个的网店啊，左右至少要有一个3家。哦，我就在这写的是3+9，然后合格的呢，就是8家啊，金三角就可以了。好，那蓝宝呢，大家都知道是要直推12个合格的网店的啊，一般是3+9这样的。好，那这是提到了一个叫做累积 PGV 的这个概念。好，那大家呢这个概念呢，我后面也会专门的解释，但是在这可以提一下，累积 PGV 的意思就是说个人直推的团队业绩，它英文翻译过来就叫做个人直推的团队业绩。比如说我今天直推了一个伙伴啊，他在发展的以他以下在发展的左右两区所有的啊推荐的网店的直推的业绩啊，就直推的业绩。都是属于我的，这个叫做 PGV，这是个人团队的直推业绩。然后在翡翠呢，只要你达到3600啊，你就可以领取一个额外500美金的奖励。如果按照汇率1:6.6算的话，就是3300人民币。好，珍珠呢，就是你团队业绩只要达到7200的 PGV，就是7200分，然后你就可以领取1000美金，
以及换算成人民币是6600人民币。然后蓝宝呢，是我们 PGV 达到15000分啊，之前跟那个就是跟 GPS 的蓝宝要求提高了一点，但是它的钱也给多了很多，所以。在这个，我们为什么要滚动蓝宝啊？一会儿我也要提到，就是蓝宝其实你可以看从这个奖励上来说，其实是最划算的，而且整个的一个，就是说在这通过2个月的这样的，从7月1日到9月1日，其实整个的收益的话，我个人也算了一下，可以达到59000人民币左右。其实这就是一个滚动蓝宝，就是说通过2个月的时间，你说2个月就是像很多学生呐、啊，暑假的时间，2个月的时间能赚59000人民币啊，就是说至少。而且还可以有机会达成旅游，所以这是一个滚动蓝宝的计划，其实非常的诱人。你说2个月能赚59000啊，其实真的还是挺不错的。嗯，好，那在这儿呢，就是刚刚也说到，这有个著名网店，就是说8+8家网店嘛，等于3+5，就是说这是公司的要求，其中一区不低于3家。然后合格的网店呢，就是1+3等于4，其中一区不低于1家。嗯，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公司的一个标准，就是怎么去达成各个级别。好，那后面呢，就是我们的说所谓的就是我们的就是宝石级别的，比如说星光蓝宝级、红宝石以及绿宝石。首先呢，在这2个月当中呢，任意一个月，只要你达到了这个碰局，然后呢，再累积的这个有这个团队业绩 PGV 的话呢，你就其实就可以。做到我们的这个就是拿到我们的额外的奖励。那星光蓝宝呢，我们知道就是在单月要产生100碰然后 PGV 呢，整个团队的直推业绩要达到45000分啊，但奖金呢是8000美金，然后人民币呢是52800块人民币。然后红宝石呢是单月要200碰，然后呢累计 PGV 要9万分，然后直推蓝宝线要2条啊，这个所以我就说为什么要。完成这个活动，其实就是打帮助我们依靠公司给予的活动去完成我们的蓝宝线啊，就是说我们至少要直推2条蓝宝线。但是有些人会说蓝宝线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直推的一个伙伴，如果他达成了完保，如果他达成了蓝宝，他就是你的一条蓝宝线。但是如果他没有达成蓝宝，但是他又直推了一个人，他做到了蓝宝，这个同样也属于你的一条蓝宝线啊。但是是从你个人出发直推的。这样的人或就是直推的网店，就是一定要是直推的网店，他或者他推荐的人达成了蓝宝，这就是一条蓝宝线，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啊。然后绿宝呢是需要4条蓝宝线，然后呢 P 单月是要500碰，然后 PGV 是要这个是22500分，然后呢奖金是奖励12000美金，然后人民币呢是79200。好，那。这个呢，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目前这次活动需要的一个要求。那现在来就是详细讲一下什么是 PGV。PGV 呢，就简称直推团队积分，就是直推团队积分的业绩，是由您个人直接推荐的网店以及直推团队所产生的积分，不含上述团队产生的积分。就是说您以上的就是说您的这个上述它滑落下来的这些就是网店。就是积，就是说这个平时普通的这个 CV 这个积分是可以上传给您的嘛，但是他的这些积分呢不会算作是您的 PGV 的，就一定是个人直推的团队的这个网店以及他直推团队所产生的积分叫做 PGV。还有在这个里面比较要强调一点，就是每月重构的消费60点 CV 是不参与 PGV 的计算的，但是可以产生碰局的奖励啊，因为我们在星光蓝宝啊，以及这个红宝和绿宝都是要有这个碰局的这个要求的啊。这个每个月重构的这个 CV 呢，它不基于 PGV，但是它可以帮助你去获得更多的碰局。好，那最后呢，就是下属非大中华 PGV。不参与计算，就像我说的，现在因为大中华整个市场全面爆发啊，真的是中国现在已经进入一个暴涨期的时代，所以现在单独公司给大中华设立的这个就是奖励计划，这个晋升滚动蓝宝的这个计划呢，是除了就是大中华以外的会员的业绩是都不算作 PGV 的。那举个例子，有的人会有疑惑，我的二级网店，比如说我今天直推的一个人，他是来自中国的会员，然后呢，这个人呢，他推荐了一个韩国的，那韩国的那我这个产生的积分会不会算作我的呢？肯定不算，为什么呢？因为你想，我直推的一个网店，他是中国的这个网店，好，那对于他来说，那个
推荐韩国的是不是这个我的二级网店，我的一级网店的就是直推网店，所以他的这个分数肯定不会算作啊我直推的这个人的网店，所以这样同理你会一想就明白了，所以只要你下面是国外的网店，他的这个积分啊都不会上传啊都不会成为您的 PGV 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就是记住，就是只要是下属非大中华的这个会员所产生的这个业绩都不能参与这次活动的这个评选，但是真的已经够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大中华的这个产品呢，就像我说啊，我的家人啊，包括我现在我的奶奶，现在真的是一个小时就是2个小时就得吃2到3袋这样，然后所以真的就是说，在中国现在这个产品真的是就是越来越多人需要啊，是一个锁定消费者的时代。好，那关于超越呢，就是还有一个超越的问题，那超越积分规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个人直推的下属级别超越上属时，积分在那一刻就会停止计算在 PGV 里面。所以为什么我说就是这个就是说这个活动是整个团队一起同时在同一个月或者说一起上的一个条件。为什么呢？因为它会有这个超越的现象。比如说我今天您推荐了一个直推了一个人，他能力很强啊，他其实他做个珍珠或者蓝宝。其实对他来说不是那么难，但是为了让我们整个团队滚动起来，其实很多时候我们是先就是使整个团队的利益最大化啊，所以就是说在这有个超越积分超越的规则，我就按照这个例子来给大家举例一下。就比如说您目前如果是珍珠级别的经销商啊，并且在计划在这个活动期间晋升为蓝宝石的经销商，您的下属珍珠级别经销商小王，比如说是小王，计划在奖励期内晋升蓝宝石啊。则小王由珍珠经销商晋升为蓝宝石经销商所产生的积分是可以产生在您的 PGV 的，但是如果小王晋升蓝宝石经销商后所产生的积分将不会列入啊，就是说大家就是说，如果你还没有上到这个，比如说从珍珠还没有上到蓝宝石的这个过程当中，您下面的人已经完成了蓝宝石的话，那他再多出来的这个积分，就未来他也许上了蓝宝之后还会产生的积分，他就不会上传给您了。啊，这是一个超越的，所以一般我们就说，如果我们团队整个团队计划好了啊，如果有的人快，下面的啊推荐的网店有的人快，可以稍微等一等上面的帮助，就是我们整个团队的规划，上面的人哎也同样的完成了这个 PGV 之后，下面的再一起上，这样就会达到一个利益最大化，整个团队也滚动上来了，所以这是一个超越的规则。但是呢，除了超越之外呢，其实我们就是说，公司也是有一个计算的，就是30%每一条线最高的一个 PGV 分数，不可能说无就是把这个积分呢、无就是有多少上传多少，那肯定还是那这个公司的话，这个计划就不太合理嘛，对吧？那有时候这个整个公司也许就是未来就是这个发不出钱或者怎么样，所以他按照了一个比较合理的计划，就是30%每条线最多可以提供我们要求积分的30%。那我们翡翠级呢，这一次要求的 PGV 分数是3600分，那么这个30%是多少呢？就是1080分啊，这个很容易的，大家一看就能看到。然后珍珠呢是要求的 PGV 是7200分，它的30%是多少呢？是2160分。蓝宝石是多少呢？啊，的30%是4500分，啊，15000分要求是，然后30%就是4500分，啊，星光蓝宝啊45000分，30%啊13500分，红宝石要求90000分 PGV，30%就是27000分，绿宝石是22500分，然后30%是67500分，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就是自己去计算一下，就是您直推的每一个推荐的网店，它以及它所有的团队，它直推的所有团队给您的这个业绩啊，就是最多一条线是，就是我们算的30%的这个分数。这个呢很重要，这个也对我们规划来说，每一条线啊要求，那也就是说怎么样能够带着啊，比如说完成几个翡翠能够帮助上珍珠呢？完成几个珍珠能够上蓝宝呢？啊，这个都是我们要去一个计划的安排。好，那就介绍到这儿。最后呢，我们来回顾一下，就是说我们这个蓝宝晋升的考核时间，就整个的考核时间，北京时间，哎，再给大家重复一遍，是北京时间，2018年的7月1日到9月1日。中午的11:59截止。好，那为什么说这是史无前例的一个奖励计划呢？因为我们的蓝宝也提升到了6000美金，然后呢，红宝和绿宝都有美金奖励，分别是10000到12000。
然后呢，参加资格呢是仅限大中华地区的一个会员啊，这个是我们就是现在单独为大中华区会员所就是设置的这个活动奖励。然后呢，它的钱呢分别是多少呢？就是额外的奖金是500美金到12000美金，人民币就换算过来是3300人民币到79200元人民币。好，其实呢，我看到这个的时候呢，其实这个不足以吸引我，就是说去完成这个计划。但是吸引我的是什么呢？如果今天你看懂了这个计划的话，其实我们一开始也从没有看懂到看懂，看懂这个计划就是我们就是要锁定蓝宝啊。今天公司就是帮助我们经营者一定要去寻找到就是有生产力以及就是未来看懂杰斯这个平台，愿意在这个平台上改变自己这个人生以及这个生活状态啊，有梦想的人，就是锁定蓝宝啊，找完成12个合格，完成这15000分，通过2个月的时间。那会获得多少呢？整个获得的会得到8700美金，相当于59000人民币。那也就是说，通过2个月的时间，对于就是说看懂的人来说，这个暑假啊，能够收获59000人民币，以及你在杰斯上打下一个非常坚实的基础，迈向下一个台阶，星光蓝宝也好啊。所以说，不论我们今天是作为已经经营过一段时间的人，还是说，就是说刚刚加盟或者还没加盟的伙伴啊，希望你能够就是重视这个。完成这个就是公司给予的这个计划，就是让我们滚动蓝宝去完成我们的蓝宝线啊。你这比你平时啊自己去直推没有那个奖金的时候呢，其实啊这个真的是公司帮助我们，就是跟着公司的活动走，你就会一个拼接一个拼接的往下走啊。这是也是我们自己的做了2年的一个经验，就是最开始也是就是没有按照这个方向去走，但是后面按照了之后就会发现越走越轻松，越走越快。好，那最后呢，还要提醒大家一点，就是7月的冲刺完成额外的旅游奖励，在7月份呢，就是说赢得每一个级别奖励的同时，还可以争取澳门年会啊，以及我们巴厘岛的奢华旅游资格。那再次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这个我们的获得门票以及这个巴厘岛的是从3月1日到8月1日啊的中午截止，这是旅游积分的一个明细。我们250点旅游积分呢，是4天3夜的澳门5星级酒店加门票住宿啊，以及我们的啊年会的抽奖有奔驰。哎，这一次的年会呢，我们确实本来公司计划是只有一场的，但是由于真的大中华太快了，真的太快了，所以就已经现在改为2场年会了。所以2场年会的话，具体的时间现在还没有公布，到时候等我们钻石老师、威廉老师啊，他们再发达这个通知。然后呢？380点旅游积分是4天3夜啊的，就是之前的奖励，还额外补助你300美金。然后呢，530点旅游积分是4天3夜加800美金的一个补助，啊，680积分呢就可以达到4天3夜的澳门5星级酒店门票啊，以及抽奖加800美金补助，以及巴厘岛的4季酒店全包的豪华旅游。所以，就是说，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在这个月，就是今天是中国时间7月4号，还是今天7月4号，还是7月5号了？好，那到达我们的8月1日的时候，我们这一个月的时间啊，然后呢，去完成帮助更多伙伴完成旅游积分，然后锁定呢更多的我们的这个啊，就是蓝宝晋升计划，你就可以双赢。好，最后呢，再回到这个就是这个奖励区吧，就是给大家再说一下，其实。你看啊，其实杰斯其实就是释放您的无限潜能，然后呢，设置的这个奖励时间，就是我自己呢，其实当时第一眼看到这个时候，然后自己去算分数的时候，发现我们公司老板真的非常的聪明。为什么呢？其实我感觉杰斯的这些所有的奖励机制啊，以及这个就是奖励的这个钱呢，如果你按计算器按的话，你会发现都是一个设置好的、设定好的，就是。其实就是说，等于就是它是一个程序化的，只要你能完成这个活动，跟着这个活动去滚动的时候，你就一定能够达到这个钱，而且，就是相当于你要配合公司的这个活动去完成，啊，好不好？那整个呢，其实这个活动呢，其实理解起来不是很难，但是关键就在于。我现在我们的一个计划就是，这是我现在给大家讲的是这样的一个活动的一个标准的一个细节，但是真正的你要去完成这个活动，比如说你
像我们现在锁定的是，首先就是这2个月锁定你要上蓝宝，然后呢你要完成这15000分。那怎么完成呢？是不是要平均在带几个伙伴去寻找然后几个伙伴应该怎么样？但是首先你要给他讲清楚的时候，你达成这个蓝宝2个月之后可以获得多少钱啊？首先我们可以获得59人民币。啊，就是你根据这个比例去算，然后还可以获得旅游的资格。好，首先呢，你在这个心态上告诉他，你通过这2个月的努力啊，是可以获得这些的。那怎么努力呢？我们团队来一起规划，一起来运作啊，那些细节。那这样的话，就需要大家去自己去按照这个比率去把它算出来，然后根据每一个人的这个特点以及你现在，因为这个活动它是给，就是说所有的老会员都是可以参加的。比如说您今天，也许你加盟了2年或者一年，只是一个消费者，但是呢，这个活动呢，现在是针对于所有的会员，不管是新会员还是老会员，你都可以去完成这个。不像我们的 GPS 是有时间限制的，比如说你错过了这个月啊，就没有机会了。但是现在这个活动呢，是针对于所有的老会员以及新会员的，所以呢，就是看您现在就是说想对杰斯的一个态度啊，以及就像我们平常也总说到的，我们杰斯有消费者啊，有分享者和经营者。如果您今天定义自己为一个经营者的话，确实是您从心态上首先要了解这个活动的整个细节，第二个定出您的目标啊，即使2个月的时间没有完成蓝宝石经销商，达到这个。您拿到珍珠的这个额外1000美金的奖励也是非常简单的啊，就是说只要配合的这个活动，而且我相信您只要配合您团队的领导啊，以及你关心到下面进来的伙伴，在这个暑假，在这个炎炎的夏日，您就可以达到这个59的人民币啊，以及这个额外的奖金啊，好不好？那今天呢，其实就是最后呢，就祝大家各位早日完成这个晋级，这其实就是今天的我的一个分享。最后，如果大家还要。就没有很多了，其实这个内容，好不好？Jeff，那我现在就讲到这里。哎，Bro，OK，好的，感谢你啊，Bro。对，看你觉得还有没有需要补充的？就是其实这个新活动其实很好理解，只是就是大家从心态上啊、目标上啊，要定出你的行动计划，还是说有些细节还要再给大家再重复一遍的？有没有？觉得那个，你可不可以在线上跟大家讲一下？虽然公司是规定上面是写3、3一、3五、3九这种分别，但是我们自己团队是往58，就是说58的这个定论。哦，就是在这个是吧？在这里，你跟他们讲一下是重要性。说虽然公司是说成为蓝宝是要找到12个合格网店，但是一边他们说不少于3个，但是我们自己团队做的时候是都已经往。对，不少于5个，你可以跟他们讲说为什么我们会放至少5个在一边。哦，就是说，如果我因为大家我现在想说的就是说，这是一个排线的问题，就是说排线网店怎么样去集体的利益最大化。其实之前的我们的 Helen 老师啊，不管是 Helen 老师还是威廉老师，我们都是就是最就是经常提到的我们5期制的排线。就是说，一般我们在团队边呢，任何一个新加盟的啊，他在他的团队边先放5家网店啊。为什么要这样放呢？因为最开始的时候，您自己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一个消费者，还是这个分享者，还是经营者。如果您今天，比如说您自己加盟了之后，把新推荐的一个网店放在您的就是自己的，就是比如说那条线上，不是属于团队的这条线上，那假如今天由于您啊，个人的原因或者家庭的原因，或者说，哎，您仅仅就只是一个消费者，那您推荐的这家网店不能够借到团队的力量，然后往下发展嘛，他自己就怎么说呢，做的就相对辛苦一些啊。如果他在团队就是他借不上力嘛，他这边没有您没有往下滑落这样的网店，他就借不上力。但是如果在团队线上的话，他就能借上力，他就会看到这个积分的整个运转，其实对他来说，更容易赚到钱，那更容易赚到钱，它属于您推荐的一级网店，那它只要挣到钱，您就可以拿额外的30%的管理奖金，所以这个好的一个循环是为我们打下一个坚实的基础的。其实很多团队最开始的时候，就是没有这样的一个5期制的排列呢，就导致了就是越做越小，以及最开始起步的时候比较困难。但是如果您一开始的时候是以
团队边放五个的话，如果每个人这样，每个这样的网店都是团队边先放五个的话，整个团队的你想想，60点积分，五个乘以60点就是300分。那你这样团队整个下来300分的时候，你滚两个，就我们知道我们杰斯的对碰，一个是600分对300分嘛。如果整个团队一开始都是在这条线上的话，滚动起来的话，那每个人是不是只要自己那一边完成一个300分就产生一个对碰呢？其实像我们现在做了一段时间，我们很多时候其实我们会把想要经营的人都通通的放在团队边，然后自己的那边呢其实会放一些，先放一些消费者啊，但是我们起步的时候还是会按5-7制，但是到后面呢其实我们还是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是会把只要你想经营的，我们就把你放在团队边，这样子去共享，帮助你。为什么？因为我们说个实话，我们如果您今天只看到的是对碰奖金，它封顶就70万，但是就是说很多人，我虽然还现在还没有达到钻石，但是我看到很多钻石在分享的时候，他们在说等到你上了钻石之后才刚刚开始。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不封顶的奖叫做这个管理奖金啊，大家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广告啊，就是我们的 Tina 湖啊，现在保存的这个积分奖金的分数可以碰200年啊，碰200年的积分啊，就是它现在的多余产生的积分。所以那像当你已经积分奖这一块做到70万人民币，不会再碰这个，就像我们的就像我们的威廉老师啊，现在也马上快要满局了，对吧？然后如果说当他满局了之后，他再想要有额外的这样的奖金，我们的只能靠我们的管理奖金嘛。所以你把有经验、有好的人才放在团队线上，让他更早的去完成这样的一个，就是说七十万，或者说他赚更多的时候，其实您拿的这个管理奖金是不封顶的啊，也是我们俗称的这个黑马奖嘛。就是说您能推荐小黑马啊，就是赚这个管理奖小黑马的钱。如果您能推荐大黑马，或者说您能推荐很多的大黑马，那就可以挣很多的管理奖，这个奖金是不封顶的。所以整体来说，这个就是5-7制的这样的一个摆放的方法是非常的理想化的。这个呢是我们公司设定的一个基础的一个标准，就是说至少要怎么怎么样啊，好吧。那 Bro 你看，就是 Jeff 你看还有什么就是需要再重复的地方吗？因为没有，应该是没有，因为主要你讲的也是挺清楚的。如果他们还有线上的伙伴还有一些疑问的话，其实他们可以到那个公司所发出来的那个官方的那些信息，以那个为最后标准来实行。然后再有问题的话，应该请各个伙伴在线上咨询一下自己的推荐人跟团队里面的领导就可以了。好的好的好的，行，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好不好？谢谢大家的收听。好，谢谢龙。嗯。